民众党干部一早就到党中央开会，面对政治现金的查账进度，不愿多谈。风暴持续延烧，时任竞选总干事黄珊珊将会每天下午召开记者会，报告查账最新进度，全权负责善后小组，被质疑有球员兼裁判的疑虑。要去检讨这一次选举选战过程当中的一些疏失跟缺漏的话，其实我觉得最合适的角色是柯文哲自己。你看一开始是推给端木政，然后后来发现端木政这条防火线这个挡不住了，然后现在要推给李文忠，然后现在难不成下一步就是要推给黄珊珊吗？传出党内现在分成宝山派及岛山派，甚至逼宫辞立委。现在黄珊珊每天召开记者会报告进度，被认为是被推到前线，直接面对风暴。但也有人认为柯文哲是在用自己的方式保护黄珊珊，给他一个表现的机会。如果你没有立委的身份，你还是可以善后啊，失去立委还是可以做善后小组的保险。假账风暴持续扩大，民众党更面临创党以来最大危机。最新民调，民众党支持度13.8%，和上个月相比下滑2.2个百分点，在平均感情温度下滑8.92度，代表民众党失去将近300万人的好感，增加220万人的反感。然后每个人都是在撇清责任，每个人都好像在铁达尼号上面好像快沉了，大家赶快跳船的跳船，抢救生艇的抢救生艇。民众党面临沉船危机，该如何度过，找回流失的支持者，避免成为泡沫化政党？环讯宋君晴、凯丹全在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